结婚十五年，终于有自己的新房了。俺还没有办乔迁呢，明儿个打算办一下乔迁。今儿个来胖东来了，哟，买点东西，有点小激动，叫家里边布置一下。明儿个了，亲朋好友也会过来热闹热闹。橙子，心想事成，团团圆圆，平平安安，全部搞定。这一车弄了600多块。等到这些年终于有自己的窝了。我上去带你帮我看看啊。这打气球的劲儿给力，一会儿打这么多啊。那就是打的不运，打的打小小。08年小女儿俩刚跟一块儿的时候，她都说要在许昌市里边给我买房子。这今年都已经24年了，历时15年，终于算是有了自己的小屋。不管大小吧，挺温馨的，就觉得都算是自己也有个角落，有个罩落。明个让俺妈发点面，炸点油饼。面油饼炸的大一点，头一次搬来对不对？大翻身了，发面的发的虚弱的。截止到开开门。搬新家喽，入户高升。你也拧不走。花开富贵，心想事成。平平安安，红红火火，心想事成，财源滚滚，衣食无忧，年年有余，称心如意，长长久久，搬新家了，万事如意。两个老妈，一人一担子，一人一个大红包，给我了，我都拿走。俺今天去吃饭了，给他那边订了4桌，朋友都已经到了，都现在等俺了，都在外头。没人再吃个油饼，你看我炸油饼多酸嘛，翻身的，大翻身。肯定有钱呐、啊，那肯定有钱呐、啊。万一为了你，我可倒霉了。那那那那我可倒霉了，死你！咋的呢？我给你擦。女主任来了，给你，可得是给准备给二牛的，二强不给二牛，给二哥子。中，这都是女的关系，女的当家，戴了个小面瓜样的，越长越帅了，是不是？咦，这个沉的很呐。